来，各位老铁，周六一早咱们就到货了，机场刚刚空运回来的茅台的二套装，也是咱们前两天视频里边分享的一波色。这个马上临近中秋了，人情世故是要安排上，对，和前两天我说是一样的，您要送两瓶飞天茅台，预算有点高，送一瓶太单调，那么能选择这个礼盒相当的不错。咱们再把这个礼盒给展示一下，每一个大盒会有一个手提袋，您看，怎么的，逼格气场满满，诚意十足，里面的内容呢也非常丰富。非常漂亮的一个礼盒，看一下里面都有啥，有五瓶茅台酒，一瓶13度500毫升的和四瓶53度50毫升，合计是700毫升。那目前的价格呢，就4000多块钱。您看，不就一瓶茅台加1000多块钱就可以搞定这么一个套装？但是还多了4瓶小的，还有多了4个酒杯，甚至茅台非常老的一个宣传画，茅台一开满是生香。这个您送到家里的时候，绝对是最亮的盏。那今天咱们到货的日期呢，有这个2020年的，有2021年的，还有这个2019年的，喜欢的老铁抓紧安排上，私信我。